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今天呢，我们来看台技嘉的电脑。这种技嘉的电脑呢，老师我也修过好几个了。说实话，我觉得这个外观呢还是蛮好看的。但是说实话，内在的话我不敢恭维啊。这台电脑的话是个什么情况呢？这台电脑的话命运多舛啊，估计在今天老师我的手上，估计也是大概率翻车的。但是老师我为什么还要冒着翻车的风险来拍它呢？那是因为老师我在他的电脑包裹里面捡到一包香烟，所以说今天的话心情非常好。翻车的话就翻车吧。老师我的话不擅长抽烟啊，大家的话也不要学习抽烟啊，抽烟的话是不好的。这台电脑呢好像是被人修过的，这个老哥呢是这么描述的，这老哥巴拉巴拉描述了一大堆啊。我大概说一下，大概的意思呢就是开机灯会亮，但是屏幕不显示。他拿到售后呢，售后叫他换主板，然后呢他又寄给另外一个人维修，另外一个人呢和他说是南桥坏掉了，换了南桥以后呢，好像就说 CPU 什么也坏掉了，然后呢就没有修好。他说上个月呢看到我这里修过一台技嘉的，他说想叫我试试运气，所以说老师的话今天准备来试一下。这个技嘉的电脑呢上面没有什么大雕小雕啊，就有个技嘉的 logo， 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型号。我们插电的一瞬间呢，好像有很高的电流啊，可能是有短路啊。我们先拆机看一下，看看里面的话是什么情况。按开机键是没有任何反应的，但是插电的一瞬间呢，好像有短路的状态。主板呢，我已经拆出来了。我看了一下，这个主板呢，主要被动过3个地方。第一个呢，就是这个南桥是被换过的；第二个呢，就是 CPU 供电被动过；第三个呢，就是 CPU 的辅助供电一个芯片也是被焊接过的。刚刚我们插电的话是有短路的状态，我们先看一下的话，到底是哪里短路。因为这个南桥的话是被人干过的，我们先看一下这个南桥的话有没有短。量南桥有没有短路呢？非常好量啊。我们直接在这个南桥的滤波电容上量一下，可以看到这个电容的话是通的，这个也是通的，这个也是通的。如果说这个电脑没有被人修过的话，那不一定是南桥短路。像这种被人修过的，我可以基本上断定的话，这个南桥肯定是坏的，因为上家说有可能 CPU 也坏掉了。那像这种情况的话，应该是他换了南桥以后，发现可能 CPU 供电不出，然后呢他搞了很久，可能也没有搞好，于是呢他就把他好的南桥给拆了，把他坏的南桥给装上去了，应该是这样的情况。我们先来个开胃菜，先把这个南桥拆了，然后呢重新换一个南桥上去。换完南桥呢，我感觉应该可以上电，但是的话有80%-90%的话，估计是 CPU 供电不出。这个的话是老师我的推断，大家来验证一下老师我的推断正确不正确。我们先把这个南桥拆了，拆南桥之前呢，我们先来找一个参考点。这个的话是南桥供电，可以看到现在对地为0，我们把这个南桥拆了以后，它不对地为0的话，那可以100%确定是南桥挂逼了。老师呢刚刚抽了点功夫把这个南桥拆掉了。老师我刚刚的推断呢是比较正确的，因为我发现这个南桥呢是随意贴上去的。正常拆掉的南桥啊，这些焊锡点啊不会这么一坨一坨的，它会比较平整的。但是这边的焊盘的话，它是一坨一坨的，所以说这就验证了我刚刚的想法。这个南桥的话是后贴的，这个南桥的话应该是上家把好的给拆了，把它原机坏的给装上去了。现在的话，我们只有找一个好的南桥把它干上去，然后看一下的话，这个电流的话有什么表现。焊盘处理完以后呢，我们找一个新的南桥给它干上去。在干这个桥之前呢，我们要看一下刚刚的参考点，现在有没有短路。可以看到这个南桥供电的话已经不短路了。现在我们可以大胆的干南桥了，干完以后呢，100%不会亮机，因为我感觉接下去的话才是真正的开始。南桥的话我已经干好了，现在的话我们来验证一下我们刚刚的想法是否正确。我感觉 CPU 供电的话应该是不会出啊。插电，上电的话应该是可以上。开机，果然一切尽在老师的掌握之中。电流的话跑到0点2的话应该就是 CPU 供电不出。上家呢把 CPU 供电芯片也换了，还有旁边呢有一个辅助供电的芯片也换了。现在我们来量一下 CPU 供电的话到底有没有出。现在呢我已经开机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供电。可以看到这个辅助供电 0.9 伏的话是出了， CPU 的话的确是没有供电。然后上家说他怀疑 CPU 坏掉了。上家怀疑 CPU 坏掉的话，我不知道他是依据什么来判断的，但是在老师我这里怀疑 CPU 坏掉的话，我不需要证据啊，我是想干就干啊。因为这台电脑呢，上家已经把我们的 CPU 供电芯片已经排除掉了，我可以基本上判定它是好的。如果说这台电脑被修好的话，肯定也不会跑到我这里来了。芯片换掉的话，肯定还是一样的故障。所以说老师我的话不准备去代换那种供电芯片，然后呢再去查各种条件了。像这块主板，你想查也查不到，没有图纸，没有点位，什么都不知道，就是盲人摸象。对付这种主板呢，维修的原则就是爱拼才会赢。既然上家也怀疑 CPU 坏掉了，老师我呢也是怀疑 CPU 坏掉了。上家不敢干优，老师我可是敢干优的。我们直接把 CPU 干了再说，省得他膈应我们。CPU 拆下来以后，处理完焊盘以后呢，接着呢我们就要上我们的赌注，跟他修哈。如果好的话就好了，不好的话今天就翻车了。这个 CPU 呢是 i7-7700，买来呢是700块钱一个。前几天呢我有个客户，他也是 CPU 坏掉了，
然后呢，老师我报了他1000多块钱，他说这么贵啊，他说他在淘宝上买才400块钱一个，他说叫我给他换上一个 CPU 测试一下，能好的话啊，他再自己买一个 CPU 来叫我给他换。你说如果照这种修法的话，我们早就饿死了。好了，题外话不多扯，直接一把剑输赢。CPU 呢我已经焊好了，现在我们插电试一下。之前开机电流呢是0.2，开机，我靠，今天要裤衩就输掉了。老师我猜中了开头，没有猜中结尾啊。其实这台电脑我换 CPU 的话，信心还是非常足的，但是没想到是这样的一个结果。其实我换了南桥以后，已经把大概的工作条件啊全部都查过了，我以为我可以轻松装逼的，我去，怎么是这样啊？这边老师的话又是东测测瞎测测，但是实在的话找不出故障所在啊。这个电脑肯定是有问题，肯定不是南桥问题，肯定不是 CPU 问题，也肯定不是 CPU 供电的问题。我已经把大概的框架全部都走了一遍了，但是非常细的地方呢，实在是没办法量啊。因为像这种主板呢，没有图纸，没有点位，这上面这些乱七八糟的元件，你根本不知道它是用来干什么的。有的东西你想量，你都量不到。故障的话，肯定是出在某一个小环节上。但是老师我的话实在是无能为力啊，所以说修电脑就像赌博，赌博的话有风险。老师我今天的话说的惨不忍睹啊，这块主板具体坏在哪里呢？就是一个未解之谜了，希望哪个高手可以来秒它。老师我的话是认怂了。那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对了，老师我还有一件事非常着急，这个老哥送我的香烟呢，我修了3个小时，都差不多抽了一半了，这下要怎么交代啊？